嗓子大，你有喇叭喊吧喊吧，没事，就抱着没关系。这大过年的，谁不想好好的吗？再让再说没，我就这样，想好好的，我就这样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就这样，别让再说没有你了，我就这样，就这个素质，碍着你了，我就这样，碍着我了，因为这车位本来是我要停的，你俩人家来，大哥，你来看一下。大家来看一下，这俩人是人肉占车位的，戴白帽。这媳妇嗓子大，你有喇叭喊吧喊吧，没事，就抱着没关系。人肉占车位，我就这样，想好好的。我就这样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就这样。人肉占车位有你了，我就这样，就这个素质。碍着你了，我就这样。碍着我了，因为这车位本来是我要停的，你俩人家来看一下。